日本寿司叫寿司，韩国寿司叫 kimbap 吧？我就是这么说的啊。韩国寿司叫寿司，日本寿司叫 kimbap。 因为你说韩国寿司叫寿司，日本寿司叫 kimbap。 你不要讲一些惹我生气的话好不好？怎么了？有的明星夫妻啊，在很多人眼里看着是恩恩爱爱、相敬如宾，但实际上呢却是貌合神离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突然爆出离婚的消息。11月22号，知名女星大 S 和汪小菲官宣离婚的消息呢，就让许多人大吃一惊。可以说这在10年婚姻当中，离婚传言已经有过无数次了，而这次的正式离婚在今年6月就埋下了伏笔。导火索是汪小菲在社交平台表达对台湾隔离措施的不满，自己的家人打不上疫苗。隔天一早，那台媒跑去问大 S 怎么看，大 S 单方面宣布已经在办理离婚手续，勿 Q。 那汪小菲则在消息爆出之后呢，只回应了短短4个字，我不知情。后来还是汪小菲的母亲张兰出面否认传言，力证儿子的婚姻依然很幸福。如今离婚声明一出啊，哎呀，这对曾经幸福的让人羡慕的夫妻也终于走上了分道扬镳的地步，让人唏嘘不已。如果今天是小飞在现场，他女儿如果不小心这样，比如说有那个别的小孩在玩小汽车，然后可能这样轻轻碰到他女儿的手，然后他女儿就哭了，然后小飞就说怎么了怎么了，是手指上骨折了骨折了，检查就只是红红的，我说你不要大喊大叫的，没事。然后我女儿在哭，我就说没事没事，妈妈检查只是红红的。然后我老公就一说，快叫救护车。要说汪小菲和大 S 曾经呢，也是让不少网友羡慕的一对。当年男方在安以轩主办的活动上对大 S 一见钟情，众所周知，大 S 是因为出演偶像剧《流星花园》中杉菜一角而走红的，被观众们所熟知。之后呢，又接连演了《转角遇见爱》《泡沫之夏》等剧，人气更是暴涨，可以称之为一代人的青春偶像了。在这些电视剧当中呢，大 S 都完美的演绎了这些角色，可以称之为经典。那时候汪小菲是京城四少之一，帅气多金又不乏女孩子献殷勤，但他却对大 S 死心塌地。两个人认识啊，仅仅49天，交往20天，仅见过4次面的情况下就决定结婚。女明星与长相帅气的富家公子一见钟情，生下一儿一女，相守10年，看起来简直堪比是偶像剧的爱情故事。汪小菲自从结婚之后，一改往日浪子的形象，常常在微博上秀恩爱。微博上除了老婆就小孩，妥妥好老公。特别是在录制综艺《幸福三重奏》的时候，更是让观众看到这个北方糙汉子的怕老婆形象。节目播出以后呢，大 S 因为一句“吃虾一定要男人帮你剥”的言论，被网友质疑是公主病。不吃虾，你有不喜欢剥虾皮？我帮你剥，不要，不要，千万不要。小杰吃虾我都会给他剥。你知道我从小到大啊，都是我爸剥给我吃。我爸不在之后我就不吃了。我妈就说吃虾一定要是男人帮你剥，所以我嫁给我老公之后，他如果不帮我剥，我也不想。他如果帮我剥，我就吃。面对网友的吐槽，汪小菲第一时间出来发微博维护自己的妻子，这也让他成为了没有脾气的国民好老公。不过在节目当中也能够看出大 S 和汪小菲呈现出女强男弱的状态。由于其节目大 S 不想做饭，汪小菲宁愿饿着肚子也不敢说自己饿了。随后呢，趁大 S 不在时偷吃火腿。最搞笑的是，大 S 刚迈入客厅，汪小菲立马放下手中叉子，还望向窗外，好似一切都没有发生过。最后服务员爱送来了便当，不饿的汪小菲开始忘我的狂吃。那大 S 轻描淡写的问了一句，你是不是后悔娶我啊？求生欲爆棚的汪小菲马上闻风丧胆的放下了筷子。你很后悔娶到我啊？那天不太，大家都挺好的。还有一段大 S 给儿子打电话的片段，因为录制当天儿子所在的城市发生了地震，所以被吓坏了。大 S 柔声安抚儿子的情绪，让他不要害怕。电话那头的汪小菲教育儿子，你一个男孩子地震有什么可哭的呀？爱儿心切的大 S 啊，气得大骂 Shut up 汪小菲，仅仅用了5个字就让老公闭嘴了，家庭地位一目了然。随后呢，大 S 一秒变脸，转头用温柔的语气继续哄儿子。你今天有没有感觉到地震？林跟妈妈讲。是。你怕不怕？他说哭了很大声。又哭？你男孩子地震可哭的。Shut up 汪小菲。妈给你亲一个，嗯，
妈妈要跟你魔法亲亲，有没有？一个吧过于强势，一个过于卑微，只可惜啊，汪小菲十年的卑微还是没有留住戴斯。既然现在两个人已经分开了，那么就各自安好吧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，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